欢迎我们的幼班老师郭俊老师、刘雨婷老师、夏达老师和陈涛老师。虽然呢，我们现场的媒体朋友们对我们的主演也已经是很熟悉了，但是还是请大家做一下自我介绍吧。而且我看到，我刚才上台前的那个，我也不知道啥。哦，《安乐传》三万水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迪丽热巴，在《安乐传》中饰演着安乐和诺格瑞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龚俊啊，在《安乐传》中饰演的是韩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摩登兄弟刘宇宁，在《安乐传》中饰演刘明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夏楠，在《安乐传》中饰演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涛陈大浪，在《安乐传》中饰演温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也介绍一下自己。啊，扮他是啊，这把是你的，我早上写的。是你写的，写的有点丑啊。我是荒唐哥啊，荒唐哥。行，自此我们微信拉黑了。这给他吧，好好好。